美资台湾科目公司观音厂结束营运，并且启动关厂，劳资第一次协商破局。工会昨天发起了第一波的罢工，而今天又到桃园市政府抗议，要求劳动局展开强制协商，解决这关厂的补偿费。但是科目也强调，他们不是突袭停工，有依法公告才分批解雇。目前预计8月10号会强制协商，美国公司也会派代表来台湾参与协商。拉起白布条，科目公司企业工会和桃产总号召80几位员工，4号一早到桃园市政府前抗议，要求劳动局依大量解雇劳工保护法，立即展开强制协商。强制协商，要求美国的副总裁，在礼拜1以前，一定要给我们确定的一个日期。如果再没有给我们任何方案的话，那我们不排除工会会继续增加我们的抗争成绩。目前已经宣布罢工。工会气愤，资方不但没定出下次协商日期，也没和工会协商就禁止出货，甚至找外包人员在工厂北门口架设铁架围栏，企图妨碍罢工纠察线，依法在3号下午2点40分起展开第一波罢工行动，拉起罢工纠察线，协商完成前禁止观音厂出货。依据大量解雇劳工保护法的规定，那认为双方已经没有办法来继续协商，所以我们会来进入这个强制协商的程序，那预计在下个礼拜4来召开。科目公司发声明表示遗憾，强调依法公告超过60天，9月30号才会分批解雇员工，绝非突袭停工，也提供优于劳基法的资遣方案。认为工会额外要求每多1年年资乘5个月的关厂补偿费不合理。劳动局表示已经启动强制协商的程序，预计下星期4协商，劳资双方都要指派有决策权的人提出适合方案。记者詹淑云，桃园报道。